空调一会儿制冷，一会儿不制冷，所以制冷效果不好。这个到底怎么回事？现在我们去看看，就是这个空调，是个30的，现在风有的，不过不制冷。现在我们直接去看一下外机的运转情况。外机就在这里，首先摸一下这个管子凉不凉，两个管子一点都不凉。再摸一下外机有没有工作，好像工作的。看一下这个风扇，也转的，不过这个风扇转的有点慢啊，那可能就是这个问题。现在听不到压缩机在工作，有可能就是这个风扇转的太慢了，散热散不掉，所以就引起这个压缩机热保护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壳子全部拆开，像这种老空调，这个壳子啊，全部都要整体的拆，你看，所以要全部拆开。空调先关掉，插头拔掉。像这种老空调就要拆前面的壳子，现在的空调拆上面的盖子就可以了。打开就这样子的，这种问题我们直接检查这个电容，因为这个风机转得慢，基本上就是这个电容损坏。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个线拔掉，拆下来，然后用腕表测量一下，看看就。这个电容这里就一颗螺丝，我们只需要把它拧掉就行了。这个电容是1.6微法的，用腕表测量一下，你们看，现在只有0.6微法了，1微法都不到了，看到吗？说明就是这个问题，就是这个电容损坏了。现在找了一个1.5微法的，再来测量一下，你们看1.55，说明正常。现在就拿这个更换上去。1.5微法和1.6微法差不多啊，也可以使用，因为这1.6微法的现在都买不到了，配不到了。现在都是这种1.5微法的，因为散热不好，所以说压缩机肯定很烫，压缩机现在热保护了，启动不起来啊，所以我们就需要给这压缩机降温，这样压缩机可以快速的启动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现在把电插上去，开机试一下。哎呀，我一看他们加油清洗那玻璃的，哎呦，那个工作是不一致的。好，外机已经启动，现在明显听到压缩机在工作，风扇也转得挺快的啊，这样才正常。现在摸一下这个管子凉不凉？已经凉了，两个管子都是湿的，说明在制冷状态。说明这个空调就是这个原因，一换就好。可以啊，等会儿把这个空调全部装好，这个空调就搞定了。